个俊俏的女子呢？丈母口，用母丑，从上下子七大量，周围个女流。只见她头发怎么那么黑，她的梳妆怎么那么秀，两鬓蓬松光溜溜，和永桂花有高丸凤冠，不前不后有个名儿叫仙人酒，银丝线穿珠凤在鬓边戴，明晃晃走起路来颤悠悠，颤颤悠悠，真雅似金鸡，怎么什么乱点头？芙蓉面眉如鸾山秀。杏核眼，菱形耳透，他的鼻梁骨儿高，镶衬着樱桃小口，牙似玉，唇如珠，他不保有不好，耳戴着八宝点翠，叫他们吃金钩，上身穿的本是红绣衫，他金边又把银子儿扣，周围是万字布。小衬衫，他的袖口有点瘦，他整理整装，抬了抬手，稍微用劲儿透一透袖，嘿，露出来，十指尖如笋，他的万丝薄莲藕，人家生就一双灵巧的手啊，巧娘生下这位俏丫头，下身穿八福裙，也摆着是女侠重。俱都是锦绣罗缎绸，裙下边又把小红星儿露，满帮是花金丝线锁扣，五色的丝绒绳儿又把点收，巧手难描画也画不就，生来一俏，行动风流，行风流，动风流，行动怎么那么风流，才不好这么好姑娘是锦是绣，每天比他丑，常见他越害羞，年轻的人爱不够，就是你七七八八九九，你们老是见了他们可闪月子的点头，世界上这点女子真是少有，这才是窈窕淑女，那君子好逑。双双对对对对双双。